是比较认可的最甜的情歌有哪些？我甜的情歌倒不多，我就是都是那种苦情歌。就巧了，我也是苦情歌。对，我喜欢这个啊。假如我年少有为不自卑，懂得什么是珍贵，那些美梦没给你，我一生有愧。哇，真好听。那我的甜的歌其实也是比较苦一点的啊。对，那我们就苦到一起。好，我唱那个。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绝对炙热，我怀念的是你很激动，求我原谅，抱着我的痛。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。